基隆的袁小姐你好，我是林燕老师。袁小姐，你在咨询服务的内容里面有提到，你今年呢有计划出去创业，跟朋友呢合作做行动咖啡车，卖咖啡。那你想问老师这边呢，是否适合从事这一类的行业？那其实呢，老师服务那么多的客户呢，其实很常遇到年轻人呢想要出去创业。那出去创业呢，其实我都会请那些想要创业的人呢，可以先透过生涯规划的方式，好好的了解自己的特质跟属性。那当然呢，创业这个出发点是非常好的动机，当然呢，也是必须要有具备创业的特质，他出去相对成功率才会比较高。除了本身呢有具备创业的特质之外呢，当然，你还是要留意到你选的去创业的这一个行业跟市场，是否呢还有它的机会点。那我们紧接着就来针对袁小姐你的八字命盘跟 SWOT 来去一一的为你做剖析。那透过你的八字命盘呢，其实呢可以清楚的知道呢，你本身是一个有想法、有主见的一个女孩子。那你的社交关系其实呢，你在人际关系的部分呢，你拿捏得非常的好你是属于理性跟感性兼具的人。当然呢，你自己本身呢，会比较偏向于天马行空，有很多的想法但是执行力这一块呢，可能还需要再补强一下，再调整一点。那我们紧接着就来针对你的 SWOT 优势跟劣势来跟你做说明这样你会比较清楚一点。那你本身的特质呢，你是属于呢，你是一个很好的帮手不管在职场啊，或者是在求学的阶段呢，其实你都是一个得力助手，所以你其实是很有善于所谓跟人家沟通啊，处理事情执行能力的部分那其次呢，你是属于呢，如果上面的人呢交付你任务呢，其实你都可以循序渐进，把它一步一步的完成你是属于那种中规中矩型的，不是那种会跳跃性的，或者是走 shortcut， 就是走捷径的人这也是你的特质。那另外呢，你本身对文学、艺术这一块呢，其实你会非常的感兴趣所以你有可能呢对艺乐啊、音乐啊，甚至画画这一块呢，甚至宗教其实你都不排斥你都不排斥这是你本身个人的兴趣使然所以你这些优点呢，其实在处事啊，或者是待人啊，甚至人与人协调的部分啊，这些都是你的优点。那当然了，有了优点之后，我们还是要衍生的，它会衍生出一些你不好的地方。那这些你只要做适当的调整，有些时候劣势也会变成转成是你的强项跟优点。那胡思乱想呢，致烦恼呢，其实老师刚刚有提到，你本身呢是一个很有想法、很喜欢天马行空的人。那有些时候呢，这种天马行空呢，往往呢，如果你是专注在某些事情的时候反而想得太多，或者是想得太多负面的时候呢，反而会让你整个心情呢会影响到，工作效率就会降低了，自然而然就降低了。那其次呢，算计过多呢，反遭损。其实这个就是其实你非常在意施与得，你付出很多，你希望得到同等的回报。或者是你是比较以利益导向的，简单来讲就是其实你比较保护自己啦，你比较保护自己。那往往保护自己的时候呢，没办法兼顾到别人的权利的时候，在这种利益纠结的情况之下，往往呢会造成人家的误会，甚至呢会有小人来说你的坏话，道你的不是，影响你的权益那老师看到你的八字命盘有留意到其实你本身的泌尿啦、生殖那一块呢，你要特别留意，要懂得适当的保养适当的保养，这样对你之后呢，关于生育，包括你的健康的部分，都会呢有比较好的妥善的照顾
哦，所以你的生殖泌尿系统这部分哦要特别留意哦，这个是你本身先天的体质的部分哦，所以这一块你要特别留意。那讲完你的本身的优势跟你的劣势之外哈，那我们针对我们常见的日常的健康、感情跟学业哦这3个曲线图呢，我们勾勒出你这一生里面有哪几个区段呢？哦，你要留意的。那你现在目前呢正值27岁，也就是这个阶段哦，没有发现其实都是在走上坡的，不管是黄色的感情、红色的事业、绿色的健康，哦，都是在走上坡的哦。所以呢，如果你有打算跟你朋友出去开行动咖啡车的时候，哦，老师有分析过，事实上你本身有具备这个条件，哦，有这个特质，出去创业的特质。但是要留意到所谓执行力的部分，要特别拿捏好，哦，特别拿捏好，哦，所以这一块呢，刚好是你在往上冲的阶段，哦，所以你可以放手去处理。只是有一点要特别留意哦，你们做行动咖啡车这一块，哦，你可能也要去做一个市场的区隔，哦，毕竟行动咖啡车这一块，其实在整个台湾市场其实也不算是完全饱和，只是你要把差异化做出来，把你们的卖的咖啡或者是衍生的一些东西的价值做出来，哦，这样卖点才会来得比较好，哦，来得比较好。那以上的说明呢，希望对袁小姐这边呢有更进一步的了解，哦，那有任何的问题也欢迎跟本中心做预约咨询，谢谢，再见。